第一次约会就被打枪，好伤心啊！男人呐，行为超 NG， 小心交不到女友。老师还记得第一次吗？跟师长见面的那一次，哦，印象深刻。他有做出25年前一些举动是吸引你的吗？我看他我就喜欢，一见钟情。对，这个是有没有做一些让你觉得会有点小扣分的事？扣分没有，觉得奇怪有，就是我约在我上班的办公室的楼下大楼。那我的楼下那时候台湾是股票10000多点，经济很好，所以楼下是花中花，你有印象吗？哎呦，那时候台北最大的，台北最大的酒店 A 的，不是 A 的，就是酒店，花中就是酒店，对，好花系列。所以进进出出都很多穿得很辣的女生准备。我下班的时候是他们要上班的时候，烧纸钱了，不是烧纸钱，有一些酒店妹卖猪八戒啊，对他们上班前要烧纸钱。李轩，你好知道哦。我们邵，我们制作人邵文哥，你记得那个年代吗？邵文有了，邵文有啦，搞不好你常去捧场。他有，他知道，就是。花中花是很高档的酒店，女生都很漂亮。那我小礼服在我的办公室的楼下。哎呦，可是我要说的是香嘞。你就不，我帮你比喻。你到底是要听我的故事，还是你想花中花？你讲，我要让你有这种四 D 的这种 feel 啊，对，天哪，有味道。天哪。然后他怎么样？因为我们约是 double date， 所以有我跟我的同事介绍他的男友跟他男友的同学，就是师长。兔兔啊！所以是我跟我的同事两个人就下来了。那我先生啊，那时候的师长已经到了，然后我们站在门口还要等另外一个男生嘛。可是，在那个过程，很多很漂亮，就像这个我们这个艾雅这么漂亮，辣辣女生走来走去，辣的。但是师长眼中都只有我。哇！你怎么对啊？你怎么知道的？我当然啦，因为第一次见面，他怎么认识？不是，我只是我们合理的怀疑嘛，对不对？咦，当然啦，你怎么知道？你一见面，我同事就会介绍说这是 Ruby， 这是谁？那他就一直看着我，然后一直就是一直这样，眼神看得出来，不错，真是笑，发不成几百句。我在讲说，世上是好男人嘛？没有啦，他的意思是，那第一次专注力在你，他就一直跟我讲话啊，你学校念怎么样啊？工作怎么样？没有，是这样。可是你知道吗？就进进出出很多很烂的女生准备去上班，这个很容易眼神会。她眼神没有飘，对，有的会就看到自己，因为偷看一下，像这种雨柔走过来，师长不会看。哦，对，她那时候就一直看着。下次师长来你试试看，尾牙的时候，你要穿那个热裤，热到那种小可爱，一下测试。要是浩然这种来，师长会看，他一直就把腿亮出来啊。对，下次试试看，我们尾牙之后来挑战。不行，叫那个师长带那个心跳的那个心。对，我们在小房间看那个，哎呦啦。起伏啊！所以你刚问我说第一次见面嘛，所以我觉得男生你要目不斜视，看着今天的女主角，对对不对？今天要教一下，有些男生很笨，被扣分都不知道。扣分，来欢迎四位来宾，首先第一位受不了男人爱摆姿态的云浩然。真的很重要哦，所以一定要注意自己的言行举止哦。最讨厌男人嘴贱的呛辣女孩刘雨柔。男人最要不得就是那一张嘴，一直刷嘴，一直刷刷刷，告诉你最后连女朋友都没有。欢迎雨柔。好，接下来欢迎无法忍受男人爱耍酷的甜姐张艾雅。不要再耍酷了，明明没那个本事，不要再甩派了好吗？欢迎艾雅。好，接下来欢迎两性专家林翠芬老师。Hello。
第一次约会就是在建立连结哦，如果连到你是好经验，就有下一次；如果连到你是不好的经验，就拜拜咯。这一集是要特别请男生看的哈。好，我们来看看第一种 NG 是什么呢？吹嘘自己多厉害，行情有多好，这太多了。这男生真的很讨厌。我之前跟一个男生出去约会，然后要约看电影的时候，他就龟龟毛毛，好不容易敲到一个礼拜六，我们要去看电影。看电影的时候，他就跟我拿着那电影票说。这真的很好看吗？好多人约我看这一部哦，那就是因为你 Apple 约我，所以我才跟你看。然后我就说，我心里想说，怎么会这样？然后之后呢，看完电影就算，他接了一通电话，就说在电话里面就说，喂，好啦好啦，等一下带嫂子过去给你们看。然后我就站在旁边，我想嫂子，嫂子没有，就是你第一次约会哦，等一下带嫂子过去给你们看。对，然后挂电话我就说怎么了，然后他想说等一下陪我去车行一下，我们车行那个阿迪亚他们想看你。阿迪亚看我，他是卖车的吗？不是，他可能就是要去修车，因为他长得还算有一点姿色啦，然后可能就有在改车那时候，然后就说我们阿迪亚想看你一下。对，然后我就说不好吧，我们第一次出来约会就要带我去给你朋友看。他说没有，因为我跟你说上两个礼拜我又带另外一个女生去，但因为太多人约我了，然后女生太多，我不知道怎么挑，所以就是让大家看哪一个比较漂亮。这样说，哎，好像选妃一样。当下有燃起你的斗志吗？没有，我就说不好意思，真的没有办法再联络，我就搭车回家了。这太扣分了，印象超深，自以为对啊。可是你知道有种男生是，比方说进一个聚会，然后他是朋友带来的朋友，然后就是感觉在那个聚会上他好像物色新对象，但我们都是第一次见面，就一群人的聚餐，他是那种一坐下来哦，就这样一坐到餐桌上，他就直接把他的手放在那个桌子上，有没有这种画面？就放在餐桌上，然后你就看他哦，带的表还不错，还有钥匙会先直接放在抽钥匙丢钥匙。我跟你们说，这都只是刚开始而已。在整个晚餐的对话过程中，你们会这样看到？会看吗？不是，你会想说为什么？而且我跟你讲，它不是那种慢慢放在桌上，它都是那种绑。哎，你们聊什么？就是你一定会一眼就集中在他的手上，他就看到说哦还不错，哎贝纳还是什么之类的，然后。重点来了，是那个聊天一整晚上的过程，就是我们讲出来，比如说某些人名他都认识哦。比方说我们聊，哎，黑人哥，你是说那个以前打篮球那个黑人陈建州吗？跟你讲，我跟他很熟，超熟。我跟你讲，我跟他哥们好兄弟，有什么都好瞧。然后要就是他就会这样，然后就会说，我们说那熟到什么程度？因为像比方说，我就说我们几乎每个礼拜都会工作会见到面。然后我告诉你，我跟他熟到哈，我鞋都他送我的，就是他会这样。然后我们心里就会想说，哎，那很熟哎，怎么会？哎，你现在问我黑人哥他认识吗？什么名字？不是，我说举例啦，举例对。然后我们就会想说，真的认识你？那这样的程度就是真的很熟，搞不好比我们还熟。然后我们搞不好讲了聊，李宇轩他说，在那个百货公司站柜那个柜桌，这样也 OK。我们就说对，然后我们就会说那个什么触角好广，对，我们就会说那个什么，他的那个什么牌子嘛，对不对？他就说，我忘记了，反正就是某一个精品，我每次去都是随便拿，然后他就会帮我做员工价这样。他就是你知道把他说的，他跟每一个人都就是他行情是很厉害，就是他的手腕交际手很好。然后我们这件事就放在心里，然后等到可能隔一次我遇到黑眼哥，我说哎黑眼哥你认不认识那个谁？然后黑眼哥说谁呀？他说他们所有人的反应都是谁呀？他是谁呀？就是。然后李轩也会说谁呀？我根本不知道他是谁。然后他就会碰轰自己有多认识多少朋友，然后行情有多好，然后开多好的车，用多少好的名牌什么的。嗯，这种就是大扣分。像讲话表有一次就是这样，我有一个朋友，我们吃那个，反正吃铁板烧，他带一只大概800多万的 A P， 然后。好死不死碰到王洪恩，就王洪恩就是那只表，就他们席间就开始聊嘛，就有一些人会吹捧说那只表800万，哇，王洪恩就有点惊掉了，就800万，哦那你应该很准时哦，就意思说你戴那么贵的表，你应该会很准时。全部都大抖，你知道吗？然后那个人也很尴尬，没有了，我今天还是有小迟到，就是。
碰到肉吗？故意。那这样还有人化解的？对，就化解。我遇到的那男生也是很爱吹嘘，然后没有人化解，整个就是他求到底。因为之前有一个我也是朋友，他帮我介绍一个男生，他前面就把这个男生讲得非常好，就是说，他家世背景很不错，很有礼貌，然后他黑白两道通吃，就是他是做生意的，但他可以把黑道白道都按奶的好好的。那这个人手腕也不错，要不要认识一下？然后因为我那个姐妹她就是已经嫁给一个蛮好的对象，她就一直希望我也可以就是有一个当时单身，想要帮我介绍一个好对象。说当时单身，你现在不是单身？好好好，我干嘛自己给自己挖洞跳？谢谢老师，没关系啦，你不知道啊，我就单身啦。然后呢，那个哎呦，害我都讲到一半忘记要讲什么。反正呢，就是男生一到我们餐厅见面的时候，一进来，他就是用一个就像雨柔讲的那种，先甩钥匙，然后呢就先把钥匙哗啦放桌上，就说：“哎，你张爱雅嘛，对不对？”我说：“哦，对啊。”我想说，他不是说他很有礼貌吗？就一见面就这个态度。他说：“啊，你们做演艺圈的应该很需要我帮你介绍一些黑道白道的啦。”那我就说，为什么要介绍？为什么？然后我说，哦，乔事情嘛。我目前没有这个需要啦。那然后就你好你好这样。然后他讲讲，他开始讲说，我跟你讲，我跟那个黑道的某某大哥，就是某某帮的大哥，因为我其实也不知道。他就先讲了一个说，我跟那个谁谁谁很熟。然后我说谁呀？他说就是那个什么帮的帮主啊。然后前阵子什么什么，他的谁被杀的那个啊。然后我想说。谁呀？那我就干我什么事？然后他就继续在那边聊聊，他讲哈，是整个过程当中他吃饭就讲话都很不礼貌，我已经很不爽。可是又为了要给我那姐妹她面子，不得已后面要去续托，要去喝一个咖啡、吃甜点那种。他你他要载你这样？他我没有给他载，我们就大家一起坐一台车，他没有开车。然后呢，他到那个餐厅前，到那个甜点店，他就说：“我跟你讲，这家老板我很熟，等一下你们去就尽量点，不用钱。”都不用钱，然后好死不死，刚好那家甜点店我认识，我想说哦，那你搞不好可能有三个股东，你认识其中一个，我认识别的，没关系嘛，就看你怎么样。他进去就像老大爷那样，就说，哎，帮我那个什么贵的啊，甜的啊，好吃的，反正女生喜欢都来一份这样。然后我说好，就看你怎么样。然后我就看到远远看到那个。我觉得应该是最大老板的股东站在远处，然后我就想说好，那应该要跟他打招呼。我说，哎，你认识那个谁谁谁？你是不是认识同一个？他在那边呢，我帮你叫他来。我说，嘿，那个什么什么大哥，然后就转头，那男生马上溜，马上往门口跑。说干嘛？他来啦。他就这样转头看一下，说哦，我去外面抽根烟，他就出去了。然后我就跟那个老板聊天，我就说，哎，你认不认识那个某某某？他说他跟你很熟。他说哦，应该不是，因为这家店股东只有我一个人，就老板只有我。然后过没多久，我们的朋友就叫那个很瞎的男生进来，他竟然就这样，哎，某大哥好，我有久仰你大名很久了，然后不好意思啊，我想说我可能自己幻想我跟你很熟了，他给自己台阶下，他自己就可能他在外面应该已经想好一出戏了，然后进来演完，我说现在是怎样，然后那个大哥也很有。就也给他试大题，就说哦，那你做什么的啊，什么什么的。然后后来他都超安静，整场就已经不像前面很爱甩态啊，然后故意说他认识谁谁谁，因为就踢到铁板。这么糗，这个很糗，糗爆。钥匙喜欢丢桌上，我都喜欢把它塞在裤子里，然后感觉鼓鼓的。你知道为什么？有觉得没有人说话的感觉吗？鼓鼓，哇，就很有钱了。有人说，哎，你怎么在鼓鼓了？没有，没事了。就会问，越来越多零钱，你都带一大叠现金千元的、啊？没有了，我招招罗一起赚。哎，翠芬老师，其实很多男生啊都误以为女生很喜欢，能力很厉害，然后事业做得很大的。其实女生真正在意的是你有没有重心放在我身上，就像刚刚许巍老师说的，他的眼中会一直专注地看着我，有没有把精神放在我身上。可是男生会误会，所以有些时候他们会得到一个反效果，当他们这种虚张声势反而会让女生连接到觉得你好大喜功，你自以为是，其实会造成反效果。因为其实能力是要用行动来表示，不是用语言来强调，或是用这种态势来给别人看，人家其实后慢慢的就可以知道你到底能力有多少。对，好，第二个是什么呢？我们看
猛提过去情史，还批评前女友。好烂。因为我觉得有些男生，如果说你讲话容易得罪人，那尽量第一次见面就不要讲太多话。言多必失。我去年陪我一个姐妹去相亲，因为40快45了嘛，会急。然后她阿姨就介绍一个男生，所以我姐妹就要我陪着她去。那个男生是一个医生，因为第一眼我们听到是医生，其实就很开心，就加分了嘛。女孩子觉得说嫁个医生很好，稳的啦。对，所以坐下来的当下，其实我们对那男生印象都非常好，因为医生他该有的专业，整个外貌是很。可是当那个到第三道菜的时候，男的开口了，我觉得男的可能很想要赶快的表明。他的年纪也不小了，也不想要浪费太多时间。他比你们更急。对，他就直接就表，就跟我那个姐妹就说，我们两个年纪也不小了，其实我们也不用像小朋友一样，还要什么意思？第一次见面啊，还要慢慢谈恋爱。就叫你朋友不要假了。这样听起来还可以，还可以。他说我也希望我们就是以结婚为前提。Michael Gay 啊，讲以结婚为前提都 OK， 速战速决都很好。可是他后面就开始讲，后面就说。我朋友就问他说：“哎，你职业这么好，又是医生，不可能到现在没结婚。”对啊，一问到这问题，惨了，那医生就开始了，后面说：“男人就是口不择言，小心惹到母老虎。”我们是一群大概五六个姐妹刚吃完饭，然后其中就有一个姐妹，就因为我们都是单身，然后其中一个姐妹说：“哎，待会有一个男生朋友会来，然后他很可爱、很幽默、很逗趣，大家可以认识一下，搞不好有人会喜欢。”来了以后，他就是噼啪一直搞笑的那种，我们就觉得哎，还蛮可爱，蛮可爱。但他下一个苗头就瞄到我，苗头指向我说：“你这样穿好奇怪哦。”他说：“哪有女生穿这样洋装会穿一个是什么鞋啊？”你说我气死了，我就在我穿。一问到这问题惨了，那个医生就开始了，前面还在跟后面说，其实我之前教过几任啊，但是我都不是很满意。你也知道我们的职业，有时候都工作到很晚，回家时间很少。我第一次交那个女朋友就是很爱玩。他就开始批评，他就开始讲他之前几个女生为什么没有最后步入婚姻，炫耀这样的。他就觉得说他的工作他没有办法去照顾到女生，可是女孩子不是贪玩呐、啊，爱慕虚荣，就是没有办法定下心。那你知道我们第一眼还在帮他加到90分的时候，马上突然他就开始在讲他以前的那些女生，那我们就觉得说，虽然说医生职业是真的不错，可是你也不用。在第一次见面的这种状况下，你就开始去讲你每一任的女朋友，为什么你没有跟她走入婚姻，是因为她怎样怎样怎样。所以那一次吃完之后，我那个朋友就跟她阿姨说：“抱歉，没有办法。”这扣分了。对，完全扣分了。所以她不应该多说那些。她可能也急了，多说多错。我觉得有一些男生是很喜欢把自己的行情讲得很好，不管是有没有很多前女友，或者是很多女闺蜜。因为我之前有一个算是追求我的男生，然后第一次吃饭的时候，他就因为他的意思是说，他跟很多我们圈内的女生都是闺蜜，然后他不是讲交往哦，他都就有一次，反正第一次吃饭，他就开始说，哎，你跟那个谁谁谁是不是也认识？我说，哦，对啊，我们认识啊。然后他就说，哦，我跟他很好。女生，然后过了没多久聊聊聊，他就说，哦，我跟比如说雨柔，我跟雨柔也很常见面啊，我们哥们，我们一起上健身房，就是诸如此类很多个。然后，但是因为一开始他只这样讲，没有多提，我就跟他约会第二遍，想说那还可以再多认识一下。那他也每一次就会涉及很广，比如说哦，许巍老师我以前上过他的课，我们真的也很好，这样，就是这种都有。我跟你讲，你可别乱比喻，没有，各式各样的，他就想出点，各式各样，然后。你要嘛你就说翠芬老师，翠芬老师我就看过他的，有去到这边看诊过这样，他就是各式各样，他都可以跟你做连接，我就很纳闷。然后他某一次就带了一个，他说他其中一个闺蜜，因为我也认识，他说那我们一起吃饭，我说哦好啊，因为我也认识他，刚好嘛。然后见面的时候，我就发现不对，因为他说是好朋友嘛，他一坐下来就是因为他坐我旁边，他追我，可是他第一个反应是先帮那个闺蜜夹菜，然后你就觉得嗯，先帮闺蜜夹菜，你的嫉妒心就来了，不是不是，就觉得她是闺蜜吗？还是交往过，或是暧昧过？你知道那不太一样，因为比如说我跟雨柔是好朋友，你。
在追一个女生，一定是跟雨柔一起联合帮着女生夹菜或干嘛。他是不小心，而且他夹完之后有点这样，就他自己被自己吓到这样。然后我目睹这一切，我潜意识的反应，对，我就觉得女生第六感来了，你不对劲。我就用一个，因为也没有在一起，你也不能多问什么，我就说，哎，你跟那个比如说雨柔好，我说你跟雨柔真的蛮熟的，对不对？我觉得你们是不是很熟悉彼此，怎么怎么，反正就是这样问。他就说，好啦，其实我们在一起过。然后我就想说，哦，那你讲的第一个闺蜜是交往过的，然后隔没多久还有在联络的时候，我已经有点不想要跟这个男生约会，觉得他太怪了。他就跟我提起了另外一个闺蜜，假设是浩然姐，然后他就某一次我遇到浩然姐的时候，我就跟浩然姐说，哎，浩然姐，我认识那个某某某，哎，他说，哦，你是我前男友啊？哇，吃这么开啊？我知道这件事情之后，我觉得我原本是想说算了，不要问好了，反正也没有交往，就让他 let it go 好了。可是我又就是耐不住那个气，我觉得你应该老实跟我讲。第一个我没有问你那些人是谁，第二个你又要骗我，对，你又要骗我。然后我就提了，他就说，哎，我跟你讲，那些全部都是他们自己倒贴我的。那我怕你们会遇到，遇到的时候，那个他们说，哦，你现在跟我在一起，或是我们在约会，你会误会，所以我就先告诉你。可是我跟你说，每一个都超懒的，他们都很。OK， 你看万万为什么会跟他们分手呢？帅吗？那个人？中等。是年轻的还是中年的？年轻的，年轻的。然后后来那一天之后，我就跟他说，我觉得我们真的没有办法，因为我觉得你是一个很不老实的人，而且你一直批评这些女生，这些女生我都认识哦。你觉得你讲他们，我是会相信你，还是我会相信那些女生？他说，哦，我觉得我讲你好，你应该很开心啊。可是有些女生真的爱听，就是男生讲以前的不好。对，有些很多女生，她就显得自己很厉害，喜欢拿来比较，之后就说，哦，原来我才是公主的那种感觉。嗯，要有一种差别。崔明老师是什么心态？其实男生喜欢提过去的恋爱经验，其实他们是想趋吉避凶。他们说，哎，我过去的女朋友趋吉避凶，因为我有听过非常多男生在讲过去的经验。其实他譬如说，我过去我前一个女朋友很会迟到，你不会吧？我前一个女朋友很情绪化，你不会吧？所以他其实是想要趋吉避凶。可是女生听到这些讯息，连接到的是你恋爱经验丰富，第二个你以后会不会这样嫌弃我？所以其实反而很多女生不断的听，就是现在刚认识的这个男生不断的提前女友哪里不好哪里不好，其实女生听的感觉大部分会觉得你以后也会这样嫌弃我，所以干脆就打退堂鼓，我们不要开始好了。真的，就我觉得这些人啊，他在跟女生会讲前女友坏话，他们跟哥们讲坏话的时候讲得更难听，他们就讲很 detail， 把他批评到体无完肤。哦，这我要小心。对，第三个是什么呢？来，狂摆臭脸，对于钱还斤斤计较。哎呦，金玉，我的一个很好的姐妹啊，前阵子就有人介绍了一个条件还不错的男生给他，那我们两个在网络上面聊了一段时间，就觉得哎，对彼此都蛮有好感，就约出来见面。然后我们两个第一次就去看电影，然后看电影的时候，我朋友也想说，我们还没有交往嘛，就是自己出钱这样。所以那个男生付了钱以后，我朋友就很理所当然就把他自己的票300块给那个男生，那男生也毫不犹豫的就收下了。然后但是看完电影之后呢，他就觉得这个男生怪怪的，就好像有点心不在焉，然后就开始就脸就臭臭的。然后我朋友就觉得有点奇怪，没有，你是不舒服吗？然后男生也说没有，他都说没事这样。然后但是看完电影时间就差不多是晚饭时间，所以我朋友想说应该第一次除了看电影，可能要吃个饭。聊天这样子，然后我朋友就说，哎，那等一下我们要一起吃晚餐嘛。然后没想到这个男生竟然说，该不会又要我出钱？然后我朋友说，莫名其妙，说，我刚才有把我电影票的钱300块给你呀。然后男生就说，没有啊，可是那个饮料跟爆米花是我出的。然后我朋友就傻眼，那也要100多，对，就觉得他也太小家子气了吧。但是重点来了，我朋友原本就是约完这个会就觉得这个男生应该不喜欢我，要不然怎么会这么计较这个钱？但是没多久，这个男生竟然就是要跟他告白，就是就要跟他在一起的意思。我朋友就说，嘿，原来这个男生真的是有喜欢我，他就是对钱很斤斤计较，难怪他条件那么好，一直都交不到女朋友。对啊，心眼小，天地大不了。100多，他还余100多的话，他可以吃个甜不辣45，2碗90应该够的呀。还在治万年楼下45大碗，还可以汤可以喝到饱。有没有约会过？
我觉得男生大气，我觉得男生他如果真的舍得，他没有钱，他一点点他都舍得给你。对，他如果再有钱不舍得给你也没有也没有用。我曾经看过一个好朋友的男朋友，因为他交往了大概一两个月，他就想说要请我们姐妹一起吃饭，然后他男朋友要请客。我真的第一次看到男孩子是那样，你知道有一些餐厅他会有低消，譬如说一个人300块。那我们四个人去吃的话，等于就是你点餐要，你不管你点多点少都会有，都要付1200嘛。嗯。然后到后面要做包厢，对，到后面要点甜点的时候，就是我们一开始对那男生印象都不错，到最后要点甜点的时候，我那个姐妹就请那个服务生来说，哎，我们要点甜点。然后点，我们在想说四个人要点一人一个甜点还是点两份？然后那个服务生就说，哎，你们有低消哦，可以点。然后这男生突然怎么样嘛？他说。低消一个人300，四个人1200，我们这些已经超过了，好不好？他就拿手机出来了，他说：“你看这一道菜190，那一道250。”他说：“你看我们现在只要点两个甜点，我就已经超过1200了，你为什么要我们点四个？”这种场面都不能摆。当然他没错啦，就说我们已经超过低消了，而且你们也吃不下了。但就算是我们一人点一个甜点又怎样？因为你吃不下，不要硬撑呢。甜点才小小的，你要在帮那男生发声是不是？你要摆给女朋友面子啊！你今天不管怎么样，你大气点。就算我们说啊，不然我们两个人吃一个好了，你都要说啊，没关系啦，这么好吃的甜点，我们点四个不一样的甜点，大家看去。哦，他马上拿出手机，这是男生应该做的，点不一样的。他拿出手机来说，我们点两个甜点就已经超过低消了，那你要我们点四个甜点，不是我就是低消之外还要再。后来我们吃完之后回去跟我那朋友说，因为我结婚20年，我就跟他说，一个不舍得连一个甜点都不舍得给你吃的男人，你真的不用奢望他对你会多好。可是我觉得男生好矛盾呢，因为他前面令自己想要请客，可是又想请客，让中间又这么计较，一开始就不要请。对，因为会弄得难看，因为他们通常会忍不住。你有碰过这种还要跟你收钱的？我常常后来就我都会直接说我付。我付了之后，后来几次他就会变成他付，因为不会不好意思。这个急扣分吧，对，因为狂摆臭脸跟斤斤计较有点不一样。像有些男生会摆臭脸，是因为他太紧张了。其实他表情有些时候，第一次约会我遇到很多男生，他会因为太紧张而变得很严肃，所以会让女生误会。可是像钱这个事情啊，我觉得男生的心里很不喜欢女生好像吃定他，他一定要付钱。所以有些男生他就会觉得，我第一次一定要跟你说清楚、讲明白，下马威，然后让你们两个的，就以后我们出来约会啊什么的钱，你不要想要吃定我。所以因为基于这样的心理，其实会让女生有一个很不好的连接，觉得如果你不想跟我约会，你就说嘛，不需要这么勉强，也不要说跟我约会的时候你是不高兴吗？所以其实女生的感觉会是说，你是不是对我不满意，所以你用这种方法来对我。可是男生的想法是不一样，所以有时候这一条真的是约会的大杀手，大杀手，大杀手，大方一点，对，说你打扮。批评你的身材，哎呦，这是大忌。真的，我前几天才遇到这么白目的人，就是因为我有一个朋友啊，他生日，他办一个 party， 他就请他各路的朋友一起来参加这个局，然后对，就是大家都不太认识，五湖四海，对，然后我们就坐在那边喝点小酒，这样我就看到寿星带着一个我素未蒙面的男生，有点羞涩的这样走过来，然后他就跟我介绍说，哎，他就是 John， 然后他有在看，对，他有在看上班这档次，他说他觉得你蛮可爱的，想认识认识。我心想说啊，粉丝来着，好，来来来，大家聊聊，坐，然后就没聊几句而已，这男的就说，哦，我在节目上看到你们好像都是因为坐着，都只有看到上半身，没有想到你本人。男人爱做的 NG 行为，难怪常常被打枪。我去做研究的时候，真的好多男生非常喜欢批评女生的外表，比如说女生穿靴子，他就会说你那拉链都拉不上来，然后看到我如果穿一身子，他就说你像一串葡萄。我就会那时候，我在做研究的时候，我就在想说，这些男生到底是哪里不对劲，哪句话难听，他一定要讲哪句话。对。然后就
没聊几句而已，这男的就说，哦，我在节目上看到你们好像都是因为坐着，就只有看到上半身，没有想到你本人腿这么长，滑下来，你是起码写公杀回啊。我就直接走了，真的是超级没有礼貌。批评，怎么我腿壮，他才丑八怪。他可能自以为幽默，会不会？对，有可能。他可能真的觉得我腿蛮壮。有些男生，我觉得他可能会觉得他不是在批评你，他紧张讲夸奖吗？会有些他可能会觉得他在教你。他也教你要怎么样搭。我一个好姐妹，她就说她曾经碰过一个男生去约会，第一次男生就开始教她怎么穿衣服。她先从颜色，她就跟我姐妹说，她说因为我姐妹皮肤比我还健康，她就说其实你的肤色穿咖啡色真的很不适合，因为咖啡色的皮肤，对，然后咖啡色的皮肤再黑啊，真的。他说你咖啡色的皮肤再配上咖啡色的衣服，你这样子就是整个就是暗。他说你为什么不懂得穿亮一点的？第一次约会，第一次他觉得他是在教他。他第二个他就讲完衣服颜色之后，他就说，他说而且我觉得其实你不见得要穿这么短这么窄的，因为他说东方女孩子的那个下围都会比较稍微宽，梨形身材。对，他说他们不是像外国人臀型什么。他说其实我是好心跟你讲啦。他说其实你这样穿有时候会暴露你的缺点。你知道一个女生穿第一次碰面，那当男的是很客气的在教她。你们第一次约会应该有特别要打扮的，因为女孩子总是会想要穿的端庄一点，战袍啊之类的，有一定有啦。而且那时候我朋友为什么会穿深色的？因为他觉得女孩子深色跟有一点年纪的男生碰面比较好像成熟，比较不会像小女生那样子。从衣服颜色到窄裙都会批评，谁还想跟他约会第二次啊？讲嘛，男人不能挑战他的面子，女人不能批评他的容貌。对呀，这是铁律，没错。而且还不想想他自己那个五五身材，照照镜子。你说你应该，我本人就遇到这件事，谁怎么可能挑好挑的？我跟你讲，他真的很夸张，太紫了吧，头发。不是，我的比喻啦，比喻。我记得非常清楚哦，那个时候。你以为在演《封神榜》？不是，我的比喻啦。二十出头岁的时候，然后我们那一天，我记得是夏天，我记得非常清楚，因为我那天太生气了。我们是一群大概五六个姐妹刚吃完饭，然后其中就有一个姐妹，就因为我们都是单身，然后其中一个姐妹说，哎，待会有一个男生朋友会来，然后他很可爱、很幽默、很逗趣，大家可以认识一下，搞不好有人会喜欢什么幽默的。然后我们就想说，哎，要幽默才能真的蛮加分的，就等他来这样。来了以后，他就是噼啪一直搞笑的那种，我们就觉得哎，还蛮可爱，蛮可爱。但他下一个苗头就瞄到我，你知道吗？想要，我告诉你，那一天注意，那一天夏天，我是穿一个荷叶边的平口的小可爱连身的短裤，然后材质是有点棉的，就是比较休闲一点点的。但因为灰色。没有，是桃红色的。然后因为我本人呢是很不喜欢穿高跟鞋出门的人，所以我也没有办法接受就是穿拖鞋或夹脚凉鞋，因为我会觉得脚外露很不舒服，就会踩到脏东西什么的。所以我就挑了一个。因为刹车，有时候刹车会岔出来。不是不会，只是觉得我不喜欢。金爪会喂。有，真的有这种脚。挑了呗，说刹车比较松嘛，用脚刹，脚趾抓都很黑，抓住那个鞋子，它会包住这样。没有，我不是。然后再慢慢那样回来，哎，拍子也拍一点，那个脚会慢慢有戏的，哎，拍子。没有，因为我观察很仔细，因为我洁癖很严重，所以我怕脚脏，所以我穿这样比较休闲的衣服，我也不是穿很正式的洋装，就比较休闲的洋装的时候，我会挑一些同色系的休闲鞋来搭，就是很 OK。都桃红。然后对。就是可能有点粉红或者是白色，就是会互相对。他那天就苗头指向我说：“你这样穿好奇怪哦。”他说：“哪有女生穿这样洋装会穿一个是什么鞋啊？”然后就说：“这要么也是高跟鞋或银色金色的凉鞋吧。”然后你知道我听完之后，我整个这样狠狠的瞪着他，我想说：“你这个发育不良，不到160公分，你跟我讲穿着。”
来，他不到160公分啊。男生，所以难怪介绍他说他很幽默，因为其他比较。你说我气死了，我就算我穿，我不穿鞋都被干。然后被说敢嫌我。姐姐，我才国小二年级啊。没有，很不礼貌啊，很不礼貌，超级不礼貌，而且二年级，你这边讲人家的穿着，你也不想一下你全身上的行头是哪来的，打从夜市来的，讲人家。我真的批评这种批评身材和穿着，批评外表真不好哎，是不是翠芬老师？其实我的那个硕士论文啊，就是写两性联谊参与者。可是真的在那个现场啊，真的我去做研究的时候，真的好多男生非常喜欢批评女生的外表。比如说女生穿靴子，他就会说你那拉链都拉不上来。然后看到我如果穿一身尺，他就说你像一串葡萄。因为那时候我在做研究的时候，我就在想说，这些男生到底是哪里不对劲，哪句话难听，他一定要讲哪句话。对，所以有些时候女生听这些语言就会觉得说他们很不成熟，连接到就是不成熟、幼稚、批评。可是男生自己觉得自己很有趣哦。然后如果你跟他说，哎，我不喜欢，像我后来实在忍不住就跟他说这样子，女生会不喜欢听哦。他就会告诉我说，这么好，干嘛经不起玩笑，好玩啊。所以男生的想法跟女生真的是完全不一样，乱亏，对，乱亏。男生代表为什么他们会批评？女生的外表，因为他自己应该也穿得不怎么样吧。哦，或者有些男生他觉得他很 fashion， 讨厌他很懂啊，看那些杂志啊，看过什么米兰的秀啊，类似这种，你知道他这个好讨厌，这个比例，对 ，now 你应该现在流行裸色 ，OK。比较有一种舒活的感觉，收吼，舒活，舒活缺，对，哦，所以那其实不是幽默，而是不会讲话，对，不会讲话。第五个是什么呢？这真的很可怕。第五个是什么呢？头就问你结婚生子的问题，哎，这真的很可怕。第一次见面呢，我跟你说，这个真的很有压力，因为当时是我花花。他要帮我介绍一个还不错的对象，那当时我是单身，然后他介绍这个对象呢，有一点年纪，大概大我哥一轮以上。然后，但是因为我本来就比较真的比较喜欢年纪大的，因为我会觉得比较安全感，也会比较疼女生。然后那时候就试着想要约几次会，但刚开始约会，就像老师刚刚讲，都是两个人一起，我会觉得这样子会比较有安全感，然后也可以看男生是不是很自然的应对什么的。可是前面一次还 OK， 第二次开始他不知道是急什么，你知道吗？他就是说，这样讲好了，我就是想说以结婚为前提，然后我觉得你也是一个不错女孩子，这样，那你 OK 的话，我们就定案，就确定这件事。对，我们就确定这件事，快定案了。对，然后就说因为讲白了啦，就是我爸妈也急着要抱孙子，所以我想要赶快结婚，然后小孩最好赶快可以生出来这样。然后我就想说，我都还没有跟你交往，我们才第二次见面，你就跟我讲说你爸妈想抱小孩，想说是什么东西？会吓到。对，然后再来就之后结束见面之后，后面的联络都是哎什么时候有空，就说我赶快约我爸妈的时间，我们要吃个饭，就赶快见面。我想说我都还没有跟你交往哎，你就急到这样子。然后后面我就说，真的不行，因为我觉得压力太大，而且当时我也才20出头岁，我觉得对这个好恐怖哦，都还没看清楚这个事情，所以我都还没有就是真的过好我的生活了，我就要想自己要带小孩怎么样，我就觉得好恐怖。真的哦，我还遇过更高等级一点的，就是我之前因为我姐姐大我很多岁，然后她的好朋友的小孩跟我差不多，对，亲姐姐，我姐大我20多岁，对啊，然后所以我姐姐的朋友的小孩跟我差不多，就有一种小时候就结娃娃亲的那种概念，就是小时候有让我们一起玩，然后说哇，那将来长大之后搞不好可以再
就是试着交往看看这样。然后当时那个，因为他们指腹为婚了，他们还没有到指腹为婚，可是他们童养媳了，没有。然后他们因为他们住国外，所以在大概我22岁的时候，他们一起回台湾，就是一家人回台湾，就约了我们家吃饭，因为毕竟他是我姐姐的朋友，就两家人一起吃饭。然后吃饭的时候呢，那个男生因为我们大概就是3岁5岁的时候有一起玩。再来就再也没见过了，那已经过了十几年。当天见面的时候，他坐我对面，他就一直这样看我。哎呦，然后我想说，我心里的 always 想说，完了完了完了。但不知道后面会怎么样发展哈，我就冷静，然后很喜欢你的那种眼神。对，然后我就很冷静跟他聊天，他就说，哦，那所以因为我们同年嘛，他说，那你最近工作还好吗？什么什么好，这也都算了。他就突然在哦，你有问他。就在找话聊嘛，快要结束这个饭局的时候呢，我一直觉得他有想讲什么，可我不知道。然后呢，在最后差不多大家离开的时候，他就说：“哦，等一下，那我跟小白，他就叫我小白，他说我再跟小白聊一下。”他就咚咚咚把椅子搬来我旁边，然后移到我旁边说：“我可以问你一件事吗？”我说什么事？他说：“你可以把你的生辰八字给我。”我就说什么意思？你说哦，出生年，我原本想说他可能比较复古，是不是要我出生年月日跟我星座之类的合星座？这 OK？ 他说没有，我想你的出生的那个时辰。我说要干嘛？他说没有，我很认真的跟你说，趁大家都在，他就站起来，趁大家都在，我爱你。我跟你讲 ，iPhone 拿出来就开始播一些浪漫的音乐。他如果说我爱。我还搞不好觉得浪漫一点点，他不是说我爱你哦，他是说我要跟大家说，我打算拿小白的生辰八字跟我的去合，假设合的真的合得来，我们就下个月这个时候结婚吧。他是谁啊？然后我就想问有什么问题吗？然后我就这样，看你长得实在是跟小时候差得蛮远的，太正了，他长得还可以，对。是帅哥就是浪漫，可是因为他的整个他其实外形不丑，可是他讲出来的话都很怪，就是你觉得他已经跟你没办法不同世界，然后我就很紧张，我就说你先坐下，对，然后我妈他们也有点吓到，我说先不要这样，然后我们还是可以从朋友坐起，我想说不要让整个饭局太尴尬，他说没关系，你不愿意讲，他就转头看我妈，他说妈，然后可不可以把小白的生辰八字给我？给我，我明天去查。妈的，这是我快疯了。然后最后就是要离开的时候，我都跟我妈还有我姐他们使眼色。我说下次你们再把我带来吃这种局，我真的会气死。后来他打电话给我，我都没有接。他太喜欢你了吧？对，太喜欢。可是哪有人一开始就先合八字的？因为没懂啊啦，就是压抑不住他喜欢的那种念头。而且掰了位，他我听说。他在跟我见面前，他已经先把我的照片拿去给老师看过，就他知道我们要见面，他已经先带我的照片，然后去跟老师说，你觉得他会不会忘夫啊什么的？他是年轻人吗？年轻人，跟我一样大，这么特别哦，感觉蛮老派的。对，翠芬老师教教。其实很多男生会设定他的那个未来的另一半是什么样子，所以他要希望你完全符合他。他可能梦过我，是不是？对。其实很多男生啊，男生交往跟女生有一个很大不一样，女生是经营感情之后再许下承诺，可是很多男生是先许下承诺再经营感情，因为他们不喜欢白忙一场的感觉，所以老半天后来你不是我的，他不要这样子。哦，所以有时候男生还是要有点耐性哦，多付出一些。嗯，这样听起来是男人和女人的时间轴是不一样的。不一样，嗯。黑人哥，嗯，今天你代表男生发言一下吧。我们骂男人骂了一集，很好，所以骂了都非常好。有一些男生你没看这集，你要看重播，这些都不要犯。对，要么就是过3个月再犯。我忍不住，有些。男人就是贱呐，你知道吗？哇，我不行，我不能违背我自己的个性，类似这种，但要压。压。第一个印象就是至少是先交往看看，慢慢改了。没错没错，就刚刚师丈讲的，就是要先压，先花点钱买女生到手再讲，对不对？我可没有这种想法。什么是到手？我自己至今我都不知道，是一团问号。因为什么叫到手？我先生跟我讲的时候，我蛮吓一跳，因为我们约会的时候他是全程买单到底。对呀。可没想到他跟我讲说，其实女生不能吃定男生。我再一次跟老师强调，鼓鼓的那是钥匙。
是钱，是现实。你每次都这么一点一千块，不要想太多，要死无太多了。谢谢四位来宾精彩的分享，谢谢。